词，北美有大湖区，有五大湖，在加拿大和美国边境附近，分别是苏必利尔湖 （Lake Superior）、密西根湖 （Lake Michigan）、休伦湖 （Lake Huron）、伊利湖 （Lake）。Area，安大略湖，Lake Ontario，这是五个湖，然后学几个名地名。这个是密西沙加，密西沙加，这是加拿大的一个中等城市的名字。然后密西西比是美国一个州的名字。还有密西根也是美国州的名字，也这密西根也湖的名字也用了这个，还有一个是安大略省是加拿大的，还有一个是边境，我分别读一下：Mississauga、Mississauga、Mississauga 是密西沙加，是一个中等城市；Mississippi、Mississippi。密西西比州，Michigan，密西根州，Ontario，安大略省，Bird，The Canada，United States，Bird，加拿大美国边境附近，这个是五大湖的名字，Lake Superior。Lake Michigan, Lake Huron, Lake Erie, Lake Ontario。古人云：“妖姬美女是灼伤生命的利斧，美味的酒肉是腐烂肠胃的毒药，出入都坐车子是造成瘫痪的原因。凡事都可行。”但不都有益处，凡事都可行，但不都造就人。我们选有利于健康事情。这是我那个放大镜啊，这个放大镜就解决了这个看书的这个自小的问题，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放大镜，接近于工程放大镜。